YouTuber 这个有什么？这是一个木墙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个木墙。哦，木墙。不是，这是木墙了。哦，很好看哎。这是个木桥加铁桥。我刚才从那边走过来的。对啊。看游客 ，Number One， 游客，这个还在找信号。游客 Number Three， 还找了一个蒲公英搭，你知道吗？牛逼！要郊游的感觉。我操，拿着，我喝口水。那边走过去了。我操，帮我拿着，我喝口水。小心掉啊！胳膊在掉了。你正在拍吗？再拍，嗯，耶，可以拍一小视频，拍不出来吧？拍不出来那个效果。我之前拍过那个猫猫。这里可以飞飞机吗？应该不行。我就问你不带啊？你敢飞？我敢飞啊。为什么不敢飞啊？我怕飞机掉了，然后就不会掉啊。捡到残骸就寄进去就是新的了。你要飞吗？我没带。那你在说啥 ？I'm just saying。觉得这边好。而且风总这边吹。小毛驴，这桥真的挺高的，是挺高的。哇塞，这。